FX 成员 Luna 通过个人社交平台上传了 FX 的照片，悼念曾经的同组合队友雪莉。 Luna 写道，姐姐因为有你，所以笑过很多次，也哭过很多次，我们真的吵闹过很多次吧，姐姐没能更多的照顾到你，没能更加的爱你，对不起，我会祈祷在美丽的天空中，我们雪莉能更加灿烂。非凡娱乐。